妈都是你给我出的馊主意。现在好了吧，我不但一分钱财产没分到，还欠了400万外债，我现在想死的心都有了。什么？怎么会这样呢？你快跟妈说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，我的计划天衣无缝，不可能出问题的呀。妈要我说这事都赖你，日子过得好好的，你偏要我去分她的财产，一心想让我跟她离婚。现在好了吧，我不仅什么好处都没得到，反而还弄得自己背上了400万的债务。你告诉我，现在到底该怎么办？儿子，这不可能吧，我看你是被他给骗了，他那么大的公司怎么可能会负债呢？但是如果你说的是真的，那这个女人的心机也太重了，竟然敢把债务算到你头上。你等着，我这就去找他算账。婆婆说完这话就给小敏打去了电话。刘小敏，你到底安的什么心？你跟我儿子都离婚了，在法律上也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，凭什么还要让我儿子替你还400万的欠款？你还是不是人？哟，原来你也知道我跟你儿子没关系了。既然都没关系了，那你还找我做什么？你是吃饱了撑的没事干吗？刘小敏，我儿子因为你一分钱都没得到，反而还欠了400万的外债，这都是你的计谋吧？你竟然还跟我在这说风凉话，我不找你找谁？我看你就是欠收拾，我可警告你，你最好把这件事给我处理好，否则的话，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我呸，你这个不要脸的老太婆，你以为你是谁呀？还想收拾我？我等着你过来收拾，我就怕你不敢。还有，你少给我装糊涂，你既然知道夫妻离婚，共同财产要一起平分，为什么就不知道共同债务也要共同承担呢？你以为就你那点小心思还能瞒得过我吗？再说了，我做的这些都是按你的要求办的，你怎么还反过来问我了？刘小敏，别以为我年纪大了好忽悠，这么大的公司，平时生意那么好，资产绝不可能是负数，钱一定是被你藏起来了。我看你就是不想把钱分给我儿子，故意算计我儿子的。要不然这样吧，你还是跟我儿子复婚吧。如果你们不复婚，那这400万的外债恐怕我们这辈子都没办法还清了。看来人家都说祸害一千年，我觉得这句话特别符合你们母子俩。就你们母子两个这样不要脸的程度，再活个万把年也是不成问题的。我祝你们活成千年王八万年龟，我相信你们总有一天能还清这400万的。你们有这个时间来找我说废话，还不如争分夺秒的去挣钱还债呢，这样还能争取早一点还清。老婆，难道我们这10年的感情就这样结束了吗？不管你怎么想，反正我是割舍不了我们之间的感情，我求求你了，就算是为了孩子考虑，你就别跟我计较了好吗？咱们复婚以后好好过日子，我向你保证以后再也不会惹你生气了。张小凡，你还要不要脸了？当初你可是一心想要离婚的，可不是我逼着你离婚的，现在怎么反悔了？你是不是看着钱没到手还欠400万的债，所以就想着跟我复婚？还是说你把我刘小敏当成任由你玩弄的傻子？我告诉你吧，你就死了这条复婚的心，我可没有这么多时间陪你玩，你还是哪里凉快哪里待着去吧。老婆，真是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千不该万不该，我不该算计你的，你就原谅我这一次好吗？你放心，和你复婚以后，我一定会加倍对你好的。够了，你现在说什么都晚了，你有多远就滚多远吧。如果你分的不是400万的外债，而是400万的存款，你肯定不会来找我的，更不会求着我跟你复婚的。从你算计我的那一刻开始，我们之间就已经不可能了，所以你以后不要再给我打电话了，你还是好好想想你的债务要怎么还吧。小凡怎么也想不到，本来想着离婚可以分走老婆的一半财产，谁成想到最后分了一身的债务，但是现在后悔已经来不及了。事情为什么会发展成现在这个样子，还要从小敏开公司时说起。老公，我告诉你个好消息，我忙活了这么久，现在我的服装公司终于开起来了，我这么长时间的付出总算没有白费，而且今天还接了一个大订单。是吧，我的老婆真是太厉害了，不仅人长得漂亮又聪明，现在又事业有成，如果让亲戚朋友知道了肯定会羡慕我的。老婆，你这个公司老板只有你一个人，你有没有想过给我点股份呢？你这话问的就多余了吧，你一出钱二没出力，现在我好不容易把公司开起来了，你却跑来跟我要股份，就没见过你这么厚脸皮的人。不过你放心，我们俩是夫妻，只要咱们感情好，不存在什么你的我的，反正赚的钱也都是我们夫妻的共同财产。老婆，你这话就说的不对了，我是你老公，
分你点股份也是应该的啊。老话说得好，亲兄弟还要明算账呢。如果我们现在不分清楚，我怕以后会闹矛盾，影响我们的夫妻感情。而且你平时比我挣得多也就算了，现在你又开了公司，这样我总感觉我在你面前啥也不是。咱们那些亲戚朋友哥哥都说我是吃软饭呢，如果现在再让他们知道你开了公司，指不定他们还会说出什么更难听的话。到时候你让我的面子往哪放啊？我以后都不好意思抬头见人了，你就分我一点股份吧，这样我在亲戚朋友面前也能抬得起头来，也会显得我们夫妻感情好，不是？你什么意思？你为什么非要我的股份呢？还是你另有打算？你这样我更不敢给你股份了。而且我这个公司从刚开始的筹备到营业，你都没有参与过，也不管不问，现在平白无故的就想要股份，就算我真的给你了，你就不觉得亏心吗？你怎么能这么想我？我能有什么打算？你以前不是这样的，我真的没想到你刚把公司开起来就开始防备我了，难道我还能把你的公司搞垮吗？而且你开这个公司用的可是我们夫妻的共同财产，分我点股份也是理所应当的吧。你能不能别在这无理取闹了？你是我老公，不支持我也就算了，竟然还问我要股份，有你这么当老公的吗？好了，我没时间跟你说废话，我还忙着呢，但是股份的事情你还是别想了，我是不会给你的。小凡见小敏的态度如此的坚决，觉得小敏骨子里就是看不起他，于是他就找到了母亲抱怨这事。妈，你儿媳妇现在开的公司，我就想着让她分我点股份，可她就是死活不同意，我觉得她现在是当了大老板，有点看不起我了，她还说我们是夫妻，没必要分你的我的。儿子，你可真是傻，你怎么就这么沉不住气呢？我们要慢慢来，就算你想要她的股份，你也不能这样明目张胆地说呀。而且她的公司才刚开起来，你却跑去跟她要股份，你这样做真是欠考虑呀。做事要讲究方式方法的，不能这样直来直去的。还有一点你必须清楚，在这个世界上，除了我和你爸，谁都不会主动把钱送到你兜里。你现在无缘无故的跟他要股份，就是要他的钱，他肯定不会给你的。说你傻你还真傻。妈，听你这么一说确实如此，这件事是我欠考虑了，看来关键时刻还是得老妈出手。不过她现在已经对我有了防备之心了，咱们现在该怎么办呢？这个简单，股份的事情你不要再提，你先观察一段时间，慢慢的他就会对你放下防备之心的。如果他的公司运营得好，那你就别去外面打工了，直接去他的公司上班，从这里打入内部。妈，你要知道，他的公司跟我没有任何关系，我要是去那里上班，不就等于给自己的老婆打工吗？我才不会去呢，这要是让别人知道了，还不得嘲笑我吃软饭吗？难道你就忍心让别人看我的笑话吗？小凡啊，你说让我说你什么好呢？你就不能动脑子想想吗？我让你去他公司上班就是个借口，你去了之后要好好表现，要记住，不管做什么事情都不能着急，心急吃不了热豆腐，你必须取得他的信任之后再谈股份的事，不然的话他肯定不会给你的。原来如此，你这么一说我就全明白了。妈，你就放心吧，我明白你的意思了，我会按照你说的做，而且还会做得让你满意，你就等着我的好消息吧。一个月后，老公，我这段时间太忙了，一直没时间去看婆婆，我怕这么长时间不去看她，她在挑我的理，要不咱俩明天去看看她吧。桌子上是我这次出差给你们买的礼物，给你买了一块手表，给婆婆买了一个金手镯，希望你们能喜欢。老婆，你可真是大方啊，我能娶到你真是我一生的幸事，看来公司的效益一定很好，你都花钱买这么奢侈的产品了，我们这是要发财了吗？其实也没你说的那么夸张，你太高看我了，只不过是最近接了几个大单子，收入还算不错，所以送你和婆婆一点礼物，虽然现在起色不错，但是我还得继续努力，把咱们的公司做大做强，只有这样才能站稳脚步。故事未完，请看下集更精彩。